未来的人选，不管是谁担任总理或者担任啊军委副主席，或者是担任其他的什么政治局常委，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特征，啊，他们都得听习近平的。这次二十大，真根本上改变了以前大家对中国的政治结构的基本的看法啊。以前是中国，啊的党代会和 西方的选举一样的，它有很多的派系，有很多的斗争，啊，有很多的分歧。哎，这一次可能是中共建政以来啊，少有的没有派系斗争。也就是说，习近平已经掌控了一切。就是，你今天不做预测是因为？我认为习近平对中国的新闻的控制负有最主要的责任。中国现在没有新闻。 啊，中国甚至也没有宣传，为什么既没有新闻也没有宣传呢？新闻的作用是什么？新闻的作用是报道事实的真相。现在中国的对新闻自由的控制是前所未有的。中国的权力有很大的持续性，哎，这个持续性是啊，好处是有利于中国政策的稳定，它的缺点就在于 我们很害怕，很多人很害怕，他是不是真的变成一个他永远不下台的人？薄熙来、刘志军等人的问题 是发生在党的高级领导干部中的严重腐败案件，教训啊是非常深刻的。我们党面临着许多严峻挑战，党内存在着许多亟待解决的问题，尤其是一些党员干部中发生的贪污腐败、脱离群众、形式主义、官僚主义等问题，必须下大气力解决，全党必须警醒起来。